30天前，我突发奇想，决定去抓溪蟹。毕竟这玩意儿在网上看起来螃蟹味十足，现实里又挺可爱，抓到就能养，抓不到也算野外健身了。我一开始还挺自信的，结果刚下溪流不到10分钟，第一只蟹就当场表演闪现术给我看，它直接夹了我一指头，掉头跑了。我愣是没反应过来，主要是我那时候一边拍视频一边抓，专注力分配，拍糊了不说，还把唯一的战果送走了。但人不能认输，对吧？我开始认真研究起他们的老家，那些石头缝。后来我发现他们这物种吧，智商确实堪忧。我拿一根草晃一晃，它立刻冲出来夹草头。那一刻我就明白这玩意儿可以钓，于是我发明了一个新词——撼动钓法。操作很简单，在草尖上绑一小段鱼竿，放到洞口，轻轻划，蟹一动我一拉，它上钩，我上头，第一次就中。那只大的离谱，刚出洞，我差点以为是石头自己在动。我一边欢呼，一边被它夹得怀疑人生。好不容易抓到几只像样的，我拿它们比了下，有的比硬币大，有的比硬币还小。这个头算是够经济实惠了。不过我良心发现，那些小到可怜的都放生了，毕竟一锅下去不够塞牙缝。我边放边安慰自己，等你们长大再来报恩。天公不作美，开始下雨了，我就带着几只合格选手回家。这玩意儿怎么养呢？先土泥，接着拿出锅倒点酱油，火上面糊，等油温上来，可以直接养在锅里，一盖上盖子，那香味直接冒出来。我尝了第一口，那滋味真香，烫到直呼好吃好吃。最后连壳都想嚼2口，毕竟那是我亲手钓的，亲手被夹的溪蟹。2年前，昆商在荒山上打造了一个生态池塘。又到了新的一年开始，春天来了，鱼儿们还躲在池塘里睡觉。这次粉丝给昆商送了几条猛鱼，拆开袋子看看都是什么鱼。看得出来，这3条都是鲟鱼。听说这3条鱼价格不菲，和普通的鲟鱼不一样，身子黑黑的，侧面有黄色花纹的是俄罗斯鲟鱼。夜晚的温度比较低，水温只有11度，所以得先给它们过温过水。只要一触碰它们，身上的黄色花纹就会变得非常明显。把它扔进池塘，看起来非常酷的一种鱼。而剩下的这只白色的白化鲟鱼，在鲟鱼里非常少见，价格也不是一般的贵，所以过温过水的时间也给它加长一些。到了第2天早晨再给它放进池塘，白天用水下相机观察一下。之前放进去的普通鲟鱼就是黑色的一坨，而俄罗斯鲟鱼则好像在轮廓上描了一个白边，确实好看了很多。随着温度的升高，锦鲤们也开始活跃了起来。这次给锦鲤们带来的是这种铁片饲料，把它扔进水里后，饲料会缓慢的分解，鱼儿们可以尽情的边游边吃。正在观赏锦鲤的时候，突然看到水藻里钻出一个白影，原来是那条白化黑鱼。没想到作为池塘霸主的它居然还活着，已经很久没见过它的影子了。不过它也是闪现了一下后马上就消失了。四季变化分明，有一个优点，那就是每一年都可以开始新的折腾。用挖掘机给池塘周围开始新的挖掘建设。正在开心的挖的时候，昆商突然看到水里有一个金色的东西。好家伙，一只金色的锦鲤躺在了池塘底部，这到底是谁干的？破碎的鱼鳞散落在池塘边。听说北方也有野生的水獭，而水獭的主要食物就是鱼。这么大的鱼，一般的水鸟是抓不住的。这条锦鲤被吃掉了一半，还剩下一半身子，被水獭袭击的可能性很高。为了证实这个可能性，昆商查看了几天之内的监控记录，其中有一天晚上，池塘边出现了一个黑色物体，脸上有2个远光灯，从水面反射的光线来看，它直接跳进了池塘里，水花很大。看起来这家伙的体型也不小。过了一会儿，可以隐约的看到他抓了一条大鱼，然后这锦鲤
挣扎的在水里乱跳，这就可以解释为什么池塘边有很多鱼鳞了。很好吃是吧？跑这里来吃自助餐了，那我们只能给他加油了。后来他成功的抓住了那只锦鲤，然后开心的吃了起来，别只吃菜，也喝点啤酒啊。2个小时后，这家伙在池塘的下方又出现了，嘴里又抓了一条锦鲤，整个池塘被他搅和的稀巴烂。这时候的池塘晚上水温还比较低，锦鲤相对来说游泳就比较慢。第2天早晨，池塘里又出现了一条只剩下一半的锦鲤，它的尾巴没了。池塘的岸边还有一只没有头的鱼，场面非常惨烈。这只没有尾巴的锦鲤还坚强的活着，就给它起名叫鱼坚强吧。野生水獭是保护动物，不能随便对付。不过这也太没有王法，没有法律治一治它吗？小学3年级我们就学过，伤心的时候就想一些开心的事情来缓解一下情绪。天气变暖和后，把池塘边的藻类用网子捞出来，里面居然还有一只蜻蜓的幼虫。清除一些岸边的淤泥，这个淤泥居然没有臭味，给池塘里补一些水。池塘边的枯草里聚集着数千只蝌蚪，它们在这找妈妈呢。它们的妈妈去哪里了呢？有了前几天的经历，昆桑突然心里一惊，蝌蚪们的妈妈不会也被水獭？青蛙也可能会成为水獭的食物，但是池塘里有这么多鱼，它应该还不至于饿成这样。还是查看监控录像，白天一只条状物从沉木底下钻了过去，在巡视了池塘一圈后，昆桑看到了这个画面。春天来了，一条蛇从沉睡中醒来，他是不可能错过自己看到的第一只青蛙。本来好好的池塘，周围都是些什么家伙啊？还好他留下了大量的孩子，这些孩子可以健康长大吧？他们可以变成多少青蛙呢？好了，本期生态池塘的故事分享到这，我是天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陆地上的昆虫见得多了，水下的昆虫你们了解多少呢？这次昆桑在河边抄了几网，拿回家看看，这次能抓到多少水生昆虫盲盒呢？水生昆虫顾名思义是生活在水中的昆虫，这次总共开出了3种。第一个是养河里的这种叫蝎鹑，水蝎子看上去和水螳螂很相似，是一种很常见的水生昆虫，平时在水里都是抓在水草上，很少会游泳。第2种水生昆虫是田底，分布于中国南方，在广东地区也是一种美食。从它细长的口气可以看出，这家伙的捕食技巧是捉入消化酶吸食体液的方式。第3种就是水螳螂了，外形和螳螂非常相似，就连脸也是很像螳螂，不过观察整体的话，看起来更像是一只大号的水黾。如果想饲养水生昆虫，尽量带一些它原生地的水。水蝎子屁屁上的这根天线可不是连接无线网络信号的，它是一种呼吸管，把呼吸管从水面伸出，可以呼吸空气，即使短暂的离开水，它也可以生存。通常捕捉小鱼是用一个小盒子，但是这种水生昆虫尽量不要用这种盒子携带，可能会让它们无法正常呼吸。正确的方式是一个小式氧盒，里面放上一点水和一些纸巾，或者野采地的一些植物，让它们临时过渡。饲养它们，首先准备一个式氧盒，有条件可以用纯净水，没有条件可以用自来水。提前在阳台放1天除氯，在式氧盒里加好水之后，加入一些洗过的沙子，为了更加自然，加上1颗塑料水草，放上真水草也是可以，但是真水草就需要灯光、二氧化碳和肥料，这样就偏离了饲养水生昆虫的主体。接着放入一根沉木，放入沉木是因为这几种昆虫通常在水中喜欢抓住水草，所以只要在河边的水草根部用抄网捞几下，往往就可以捞得到它们。这时候可以把水螳螂和水蝎子放进来了，顺便扔点水里捞的落叶。水蝎子会把小屁屁撅起来，让它接触水面的空气。别看它外形很霸气，可是它不怎么擅长游泳，而且尾巴上的这根针也不会遮引，只有呼吸的作用。如果没有东西给它抓的话，可能会淹死。同样再用一样大小的饲养箱，这里面也放一块沉木。好家伙，这木头不沉，应该叫浮木。那么这次就先不用沉木，而是用一片过滤网，这里面放入的是3只小甜饼。相较于水螳螂和水蝎子，它更擅长游泳，但是它们也很少游泳，基本上和之前那2种一样，是伏击型的选手，等待猎物游到自己面前，我们拿只小蟋蟀放在它面前看看。好家伙，
很快就抓住了。他开始逃跑，吃东西的时候不想被人盯着，他找了个阴暗的角落。这几种水生昆虫不像陆地上的螳螂一样用嘴撕咬猎物进食，而是和蝉的口气很相似，通过注入消化酶的方式吸食体液，和喝奶茶一样把猎物慢慢吸干。这只水蝎子也是如此。好了，本期水生昆虫的故事就分享到这，我是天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今天有粉丝送我一个海洋盲盒，顺便有朋友问刺豚去哪里，我把它转移到了这个60方缸里，透过袋子看一下。朋友说这玩意儿不能用手碰，给它过温过水之后放到鱼缸里。好家伙，原来是只蓝环章鱼。还好我放生物有个习惯，那就是尽量不用手去触碰，要不然可能就嘎了。遇到危险，它身上的蓝色圆圈就开始越来越鲜艳。一开始还以为刺豚会怕它，没想到刺豚居然想跟蓝环交朋友。初生牛犊不怕虎，刺豚是个250，小蓝魔也想见识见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他们都不怕蓝环的毒吗？我现在反而担心蓝环的安危。到了晚上，他开始在石头缝隙里寻找一个地方躲起来。缸里有鱼，还有这种假绵羊虾，应该是饿不到蓝环的。半夜睡不着觉，我起来看看蓝环咋样了。好家伙，这刺豚追着蓝环乱跑，我得抓紧给他安排一个躲避屋。可是蓝环根本不理解我的意思，他只是在玻璃上滑行。这刺豚胆子也太大了，甚至想咬一口蓝环。2天后，粉丝送了一个神秘生物，可能看我鱼缸玻璃上藻类太多了，说这个生物可以啃藻。这是什么奇怪生物？浑身圆圆的，背上有一个裂缝，头上有2个角，感觉它吃了东西会从背上的缝隙里拉出来。蓝环住进了躲避屋里，它应该安全了。继续开盲盒，这次来的是一只七彩鳗鱼，身子上有黄色、蓝色和深蓝色，确实很漂亮。蓝环一直没吃东西，所以我在河边抓来一些黑壳虾，扔进鱼缸后，蓝环没有任何反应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它不饿吗？顺便把过温过水后的七彩鳗鱼也放进这个鱼缸里。我去，坏了！刺豚差点把鳗鱼的头咬下来，还是抓紧给它转移走吧。这鳗鱼怎么傻里傻气的，一点害怕的感觉都没有呢？上次我养了一只彩虹螳螂虾，很多朋友问另外一只去了哪里。这次它来了，商家说他们是一对，但是我怎么看着他们不像是2口子的感觉呢？铁锤上来就想跟小黑亲密互动，来不及了，就你吧。而且开心的快起飞了。过了一会儿，铁锤慢慢的靠近小黑，我还以为他们会相亲相爱，没想到铁锤给小黑来了一记重拳，但是看着小黑好像没有受伤，这是不是这样？小拳拳捶你胸口，看来相亲失败了，咱们得给小黑升级一下硬件，让他也住上房子，就是小黑的这个房子，石头不够了，好像没有房顶，就凑合着住吧，给他们拿一个隔离。铁锤一个人吃了起来，完全不管小黑，他只能一个人默默的在挖沙子。等铁锤吃完饭了，小黑还在眼巴巴的看着，把这个剩下的隔离壳拿给小黑，好家伙，他也得来2拳。终于要到饭了，吃了2口，壳里已经没肉了，把这垃圾扔到家门口吧。过了1天，我发现这2只螳螂虾居然住在一起了。难道他们2个终于想起来，上辈子是2口子的事了？而且画风不对了，这次是小黑追着铁锤跑了。如果铁锤和小黑遇到共同的敌人，是不是他们就会和谐相处，共同对抗敌人了呢？我买了一些青蟹，这只号称青蟹王的扔一只进去，他一下子就霸占了小黑的房间，再扔一只，这下把小黑挤得没地方住了。铁锤也不想跟小黑住一起。这次另外一只青蟹过来看热闹了，铁锤瞬间就给了他一拳。这青蟹皮糙肉厚的，感觉没啥事，他还能横着走，铁锤能忍吗？自然是不能的。虚晃一枪什么都没打到，让铁锤非常尴尬。那就回家里吧。人一时越想越气，退一步越想越亏，来都来了，得给他来一拳。半年前，坤桑在宠物市场买了一只6角恐龙。这只6角恐龙在一个角落里，因为太小了，根本没人要。不过坤桑觉得它非常可爱，准备一个小鱼缸，底部铺上过滤板，上面铺上干净的沙子，放上一个躲避物，通过给底滤板打氧气的方式过滤。过温过水后，可以把6角恐龙放进鱼缸了，只有不到10厘米的大小。学名墨西哥盾口螈，名字里有个墨，就叫它小黑吧。行动非常缓慢，视力也不行，
但是有一个非常厉害的超能力，那就是四肢断了还可以再生出新的，视力不行，那么喂他吃东西就得拿到他嘴边了。好家伙，直接吓跑了。在昆桑的在劝说下，小黑还是吃了进去。几天后，朋友来看了小黑，担心小黑视力不好会不小心吃掉沙子，所以还是得把沙子吸出来。你说小黑是个小瞎子，可是他的眼睛好像还可以看到人的手指。你说他眼神好吧，他还看不到食物。过了一会儿，昆桑发现鱼缸中间有一坨黑黑的东西，原来是小黑的粑粑，而且鱼缸里散落着一些沙子。在清除鱼缸沙子的时候，反复确认了没有留下一颗沙子。这沙子是哪里来的呢？原来小黑真的误食了沙子，所以如果颗粒小的沙子，小黑是可以通过排便拉出来的。用镊子把他的粑粑捏开，里面也是有很多沙粒，这样有点细思极恐。如果小黑吃进去比较大颗粒的石头，那么他会怎么办呢？这小傻瓜也饿了，给他拿一块鱼肉。好家伙，小黑闻到了味道，一口就吞了进去。六角恐龙，看它的身子已经长出了4条腿，说明是比鱼更高级的生物。但是以它的眼神，别说抓鱼了，抓只蜗牛都费劲。这次昆桑给小黑准备了6只鲈鱼苗，大小有3厘米左右，不知道小黑喜不喜欢呢？先把鲈鱼苗放在小黑鼻子跟前，让它闻到香味。接着小黑猛地来了一口，快准狠地吸进了小肚肚里，可能还没吃到什么味道。吃了3只，再来3只，好家伙，还真能吃。3个月后，每天给小黑吃小鱼，小黑长大了不少。不过问题也来了，小黑能吃能拉，鱼缸里的藻类就泛滥，水妖精上满满的都是褐藻，而且鱼缸的缝隙处还有很多白色的小虫子，这说明一个小水妖精无法处理这个鱼缸的水体了。昆桑只好买了一个瀑布过滤器，顺便给鱼缸换上新水。但是随着小黑越长越大，小缸已经无法容纳它。4个月后，昆桑把小黑转移到了这个60厘米的鱼缸中，底部铺了细沙子，看起来没那么单调，而且不担心小黑吃进肚子里。把买来的水溶之物绑在沉木上，放到鱼缸两侧，整个气氛也完全不同了。这样小黑会不会就更有安全感呢？几天前，毛桑想是养一种宠物，那就是黑寡妇。它不是漫威电影里那个黑寡妇，而是一种蜘蛛。小学2年级我们就学过，这是世界上最毒的蜘蛛之一。2天后快递就到了，这里面有3只黑寡妇，黑黑的，那必须得叫他们铁锤了。才开盒子的时候，毛桑一害怕，不小心让铁锤跑了出来。他的肚子上有红色沙漏一样的图案，这就是黑寡妇的代表图案，千万别让他跑了。家里正好有一个2手爬缸，把背面喷上发泡胶，撒上椰壳土制作背景，中间则是用了一块模仿岩石的背景板，用这个爬缸模拟3种环境：森林、洞穴和人类环境。看看铁锤们都喜欢住在哪里。底部还是陶粒打底，上面铺上腐殖土。森林的部分用杜鹃根模拟树桩，中间可以让铁锤织网，加上一些苔藓和野外采来的树叶，让它看起来更自然。中间的部分则是用石头模拟洞穴，把青龙石敲碎，用发泡胶把尖状的石头粘在一起，做成钟乳石的样子。人类环境则用乐高积木拼装成房间里的各种家具，装饰一点点植物之后，在人类房间的墙上贴上几张装饰画。可能有人好奇，黑寡妇为什么不叫小黑呢？因为黑寡妇蜘蛛在黑黑之后，雌蜘蛛为了补充营养，往往会吃掉雄蜘蛛，使得刚刚新婚的雌蜘蛛就变成了寡妇，所以这种蜘蛛得到了这个名字。使用亚克力板把3个区域隔开，小心翼翼地把每一只铁锤放进各自的区域里。森林里的这只很快爬到了森林顶部，肚子上吐出一缕珠丝，看来它要开始织网了。第2天，包商来观察爬岗，第1只铁锤躲在缝隙里，旁边就是他织的网，就是这个网有点潦草。不管怎么样，毛桑拿了一根面包虫出来，放到铁锤网上，面包虫开始挣扎逃脱，把铁锤吵醒。没想到铁锤根本没吃它，看来它根本不饿。第2只铁锤虫放进去一直没动，毛桑给他拿了2只蟋蟀，蟋蟀跳到铁锤身旁，
可是他还是无动于衷，甚至喂到嘴边的蟋蟀也不感兴趣。当毛桑想看看模拟人类房间里那只铁锤的时候，发现它失踪了，根本没了影子。这下整尴尬了，万一跑到某个角落给自己来一口就完了。正发愁的时候，毛桑发现地上有一个黑影，好家伙，这就是第3只铁锤，抓紧把它抓了起来。还好没发生意外。昆桑非常爱吃鹌鹑蛋，有时候会在超市买带壳的鹌鹑蛋。昆桑觉得，如果可以把蛋孵化出来，那么鸡生蛋，蛋生鸡，就会有吃不完的鹌鹑蛋了。饲养鹌鹑也不需要太大的空间，而且鹌鹑比较安静。但是超市的鸡蛋大概率是未受精的，那么就得买一个比较大的孵化器，通过概率来孵化鹌鹑。这个孵化器能一次孵化40多个蛋，把在超市买到的鹌鹑蛋小偷朝下放进孵化器里，在孵化器的加水孔加入水，内部也得加上水，提供湿度。插上电源后，孵化开始了，温度设置到38度，是比较适合孵化的温度。8天后来看看鹌鹑蛋，从孵化器里的光线照射上来，看不清鹌鹑蛋里的情况，我们还得拿个手电筒，用灯光照射的方法。这几个好像内部什么都没有产生，应该都是笨蛋造了所有的鹌鹑蛋，大概每20个蛋里才有一个颜色是深色的。昆桑觉得这些蛋应该都没戏了，所以重新在另外一个超市买了一批鹌鹑蛋，放进孵化器1周后来观察一下这些蛋。一般鹌鹑蛋孵化1周左右就会发生变化，蛋的内部会产生小鹌鹑，颜色就会变得比较深。我们来看看这个蛋，颜色好像都是一样的，而这个颜色就不一样了，可以看到内部是发黑的，这个也是不透光的，看起来内部的生命已经在逐渐成型。这个可以看到类似血管的东西。这一批大概有5个带黑影。一般鹌鹑蛋的孵化时间在17天，温度设置为38度，也许会有其他的奇迹发生。昆桑把带有黑影的鹌鹑蛋用黑色胶带做了标记。14天后，之前那些完全没颜色的蛋，现在好像还是没变化。那么这些蛋看来都是坏蛋了，只有这7只内部有黑影，看起来比较有希望。昆桑给这些蛋设置了一个未来的饲养屋，里面设置好了温度、湿度，还有喂水器和喂食盆。接下来就是静静的等待了。17天后，鹌鹑蛋有了变化，有一只蛋的蛋壳被内部的东西啄开，应该是小鹌鹑要破壳了。接着裂缝越来越大，鹌鹑蛋时不时还会滚动，看来小家伙正在努力地挣脱蛋壳的束缚。等了很久后，上半部分的蛋壳突然裂开了，小鹌鹑出生了。好家伙，新生命到来了。黑黑的就叫他小黑吧。他来自超市，身体是湿湿的，好像还站不太起来。不管怎么说，能孵化出小鹌鹑已经非常开心。1天后，小黑身上的毛已经晾干，也可以正常行走了，甚至还拉了一坨大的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小鹌鹑陆续出生，总共生出了3只小鹌鹑。那么昆桑就会有吃不完的鹌鹑蛋了。周末到公园来玩。这是什么玩意？这里边怎么有鲶鱼？他得吃它。你手机小心点，你别掉下去。不是，这那边那个更大。那个的，哦呦，中间那个。好玩。真是活9天。不是这也挺大。这是鲶鱼骨。下边有一个。鲶鱼怎么上圈子的呢？什么混蛋设计？1年前，昆桑来到海边钓鱼，从傍晚钓到夜幕降临，也没钓到一条鱼。终于有鱼咬钩了，拉上来一看，是一条虾虎鱼，个头不小，有15厘米以上，头非常大，身子很细长，鱼鳍上还有一个寄生虫。昆桑决定带回家饲养，看它瘦瘦的，先喂给它一个虾肉。好家伙，一口就吞了进去，喂食了几次就熟悉了，黑黑的就叫它小黑吧。昆桑还没见过这么大的虾虎鱼。养了1个月后，小黑看到人的时候就会跟昆桑要吃的，甚至可以直接把食物喂到它嘴里。只用了1个月，小黑就长大了5厘米。它的成长速度有点难以置信，只是这鱼缸长了很多藻，非常难看。昆桑在超市买了一些海螺，它们可以啃食藻类，这样生物除藻的方式可以让鱼缸更好观赏。
可是把海螺放进去半天后，根本没有任何啃食藻类的迹象。是不是这些海螺来到陌生的环境，还比较害羞？等过一天看看。一天后，玻璃上确实有海螺行走过的痕迹，而且一些海螺吸在玻璃上，但是大部分海螺没有动。是不是它们已经BBQ了，或者根本就是状态不行了呢？3天后，海螺们还是没有怎么动，而且鱼缸里的藻类反而越来越多了。看来靠海螺除藻是完全不靠谱的。昆桑拿出擦玻璃的刮水板，把鱼缸玻璃上的藻类刮下来。这藻的颜色是褐色的，看起来非常恶心。把这些藻类收集起来，放进鱼捞里。海藻里有丰富的微量元素和维生素。今天昆桑还没吃饭，就把这些海藻放到锅里煮一下。煮熟后的褐藻居然变色了，变成了绿色的。这应该和煮海带的原理差不多，闻起来非常香。这不得干上一碗米饭。2个月后，这个小鱼缸已经容纳不下小黑了。昆桑把它转移到了稍微大一些的鱼缸里，量了一下，小黑的身子已经有接近40厘米长了。2个月就长了这么大，这速度太惊人了。这次给小黑带来的是渔场淘汰的关贝青虾。小黑会喜欢吃吗？嘴边就有一条，小黑只要轻轻的张嘴就可以吃进去。有的小鱼游到小黑身边，就会瞬间被小黑吃掉。由于体型差距太大，小黑没有选择追逐小鱼，反而是一种伏击的策略，等待小鱼游到自己嘴边再捕食。3个月就长到了42厘米，不知道再养下去还能不能养得起呢？打造一个沙滩，模拟极端的天气变化，尝试各种奇怪的食物，测试寄居蟹们的生存能力。它们能在这里存活下去吗？首先用一个鱼缸，内部用海绵隔开2个区域，一边底部铺上腐殖土作为大地的基础，接着在上面铺上沙子。寄居蟹们喜欢攀爬，所以用石头和沉木点缀沙滩的区域，这样也可以给它们制造躲避的空间。加上底根植物，海边自然是要加入海水，而沙滩上的石坑里则降下淡水。加入一些贝壳和珊瑚石后，一个沙滩打造好了。作为上帝的你，可以直接引入一只寄居蟹了。不好意思，念错咒语了。这才是真正的寄居蟹，可爱的小身体背着一个尖尖的贝壳，你给它取名叫铁锤。作为沙滩上的第一个小生物，它很开心地探索起了这片领域，这里将会成为自己的新家。在探索了一会儿后，铁锤在沉木选了一处角落开始休息。你挥了挥手，给铁锤带来了一片绿色的植物，但是铁锤却没有任何反应。直到第7天，铁锤还是无动于衷。作为上帝的你非常担心，在深入了解后，你才明白，原来这种小东西居然是社会性动物，长期的孤独会导致它们行为异常，所以你引入了第2只寄居蟹小黑。小黑从天而降，摔了个狗啃泥。和铁锤不同的是，小黑一进入沙滩就开始攀爬上了植物，他想从高处瞭望地形，没想到自己重重的身子把植物都压弯了。爬完一棵，接着挑战另外一棵树，完全无视了铁锤。看着铁锤还是没有任何反应，你又引入了一个强大的同伴大黄。大黄从水里出生，他那2个强有力的大钳子就像2把锋利的大剪刀。大黄对海边不感兴趣，而是转身开始探索起了陆地深处。他发现了铁锤，可是不管怎么接触，铁锤都不想理他。10天后，小黑和大黄在拐角碰头，他们在讨论着什么，好像是怎么帮助铁锤。之后大黄的行为也开始变得异常，他来到沙滩旁边，开始在这里挖一个洞。很快他的洞就越挖越深，他是要在这筑巢吗？还是他要把铁锤埋在里面？然后他又走向了海里，他想干什么呢？原来只是干活脏了，想洗个澡。趁这个机会，小黑跑进了大黄挖的巢穴里，可是他发现这个洞太大，并不适合自己。经过了10天的时间，在沙滩另外一边的铁锤终于活动了。你开始给他们提供各种食物，他们几个好像对西瓜并不感兴趣。你又尝试了花生午餐肉、洋葱、葡萄，都提不起他们的兴趣。15天后，你还在尝试各种食材，连一只蜻蜓都带来了，甚至是一只带黄蜂，他们好像都不喜欢吃。20天后，石头坑里的淡水完全干涸，铁锤从海里爬回沙滩，慢慢的走向自己的地盘。原来他感知到了天气的变化，天空电闪雷鸣，一场暴雨降临。寄居蟹们爬到了树枝的高处，并不代表他们想被雷劈，
而是在这里有更高的氧气含量。小黑躲在大黄的洞穴中，他们集体跑到了树枝顶部，来享受大雨带来的快乐。大雨过后，沙滩上带来一股清新的空气，但是大黄的洞穴却被雨水掩埋。努力的工作变成了一场空。25天后，你决定给他们带来一些鱼肉。第2天后，鱼肉有被啃过的痕迹，而且在角落里也发现了一些鱼肉。你发现大黄的壳有点小了，给它带来一个新的贝壳。可是大黄却不太喜欢。3、4天后，模拟结束，这片小世界安静的就像什么都没发生过。说好的生存大戏呢？咋连个抢贝壳的戏码都没有？不过转头看了眼毅力，不言意识到你的30天可是他们的小半辈子。现在难题来了，是干脆起锅烧油撒点支烟，还是送他们去最近的海滩？人家铁锤都苟住30年了，要不还是送他们回老家找新房子吧。1个月前，昆桑在超市海鲜区发现了打折的商品，这是一种奇怪的生物，挺便宜的，就买了2个。到家后拆开包装，居然还活蹦乱跳，原来这就是蚕虾。这个名字是因为它长得像蚕吗？把它临时养在这个泡沫箱里，正好养斑解虾的缸铺了厚厚的沙子，这种虾应该也会喜欢吧。过温过水后，把它放进鱼缸里，红不拉几的就叫它小黑吧。好家伙，直接把沙子里的斑解虾吓了一跳。不过把小黑放进去2天后，它都一动不动的，难道是死了吗？还是说它是夜行动物，白天睡觉，晚上才会出来活动呢？把鱼缸的灯关上试试，也是完全不动的。2天后，小黑依然是一动不动，这怎么办呢？只能是先加夜再凉拌了。毕竟昆桑还有一个外号，那就是烧烤先野。上考场，好家伙，原来他没事，在鱼缸里只是在装死。来都来了，考试考了一半，是没办法中途退出的。昆桑还是含泪给他吃了。之后的几天，昆桑的心情是沉重的，对小黑的思念是一天又一天。终于在超市又看到了这种虾，昆桑觉得这是一种缘分，妙不可言，必须把它带回家饲养。这只的个头更大，差不多跟昆桑的脸一样大，就是状态不太好。触碰一下它的爪子，好像全身有气无力的样子，是不是在超市里缺水？拿一盆海水来。新小黑太大了，盆子里都没办法放得下，那就把它放进泡沫箱里。它开始吐出了泡泡，腿也开始动了，说明它在恢复状态。个头这么大，就得用一个大鱼缸，兑好海水，加上2块天然活石。新小黑明显比之前那只活泼好动，活石上带来的海螺可以给新小黑作为食物。在光秃秃的鱼缸里，如果没有躲避的空间，它可能会有很大的压力。把这个躲避物给它放里面，看看它喜不喜欢住里面呢？还真进去了，顺便扔一些蛤蜊进去。新小黑真的开始吃了，居然还会用手开壳。